那种咔嚓咔嚓咔嚓的那种脆。欢迎收看我在漳州听网友劝，30元吃3家句句好吃宝藏小店的一天。Hello， 早上呢，最近老下雨，就在家里玩 Switch， 它很适合不想出门又不想练魔鬼帕姐和安娜的时候，可以边玩边运动，没有什么负担。Nice。很久没有排30元吃到撑的系列了，今天吃的3家全是网友推荐的，也都在同一条路上，建元路。来帮衬的很多都是附近的居民和学生，满满的烟火气。第一家就先来是网友推荐的贝肉，我们到的时候刚好出炉，热辣滚烫香喷喷的贝肉是按斤卖的，我们让老板给我们捡了一盒，大概是30几块，拿上手的时候还烫烫的，贝肉油光锃亮，还闻得到独特的烟熏味，入口是偏甜的，口感和平时吃的肉感完全不一样。它的贝肉是脆的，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到，它是那种咔嚓咔嚓咔嚓的那种脆，可以说是一口惊艳的程度了。这不奥运来了吗？拿来当下酒菜或者边吃边助威，我们中国运动健将都是一流的。第二家就在边上，是一个网友去年就跟我推荐的，今天终于有机会来试试看。门到的时候大概是傍晚6点钟，门口全是客人，煎包一笼接一笼的出来。拿上了煎包，我们就到第3个网友推荐的沙茶面。我宣布，我的网友就是漳州美食圈里最靠谱的美食播报员。这家沙茶面和我以前拍过的都不太一样，他们会先把配料和面底烫熟，然后把清汤沥干，再加入浓稠的沙茶酱。没错，我觉得这个浓稠程度已经不可以叫汤了，一定要叫沙茶酱。面里还放了一勺蒜，是咸口的，还微微带一点辣，酱汁挂满了每一根面条，完全就是我的菜。它有点像干拌面的沙茶面，不一样。面底和平常吃的油面都不太一样，微微带一点颗粒感，特别的挂汁。有没有姐妹跟我一样，每次吃这种浓郁酱汁的食物都很喜欢嗦酱？好吃。差点忘了煎包，因为它刚出炉非常烫，所以就放到最后才吃。范大子说他平时吃的时候还有蒜蓉酱，但是今天可能忘了给。这煎包皮薄馅大，一口吃下去特别满足。今天的3家都很好吃，谢谢网友的推荐。那我们今天就先吃到这里咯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如果大家有什么想吃的好吃的，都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，那我们就下一个要更新哦。